啊，今天天气晴得非常的好，但是呢还是很冷啊。我来赶集来卖小米呢啊。下面呢我为大家唱个歌啊，唱一首生长养长的母亲，祝愿所有的妈妈身心健康，幸福长寿。往那看着看着看着，你入学的新书包有力量，雨中的花折伞有人给你挡，你爱吃的那三鲜食有人他给你忙，你委屈的泪花有人给你藏，啊，这个人就是娘，啊，这个人就是妈，这个人给了我生命，给我一个家。喜欢的点个赞，也欢迎大家上方。